秋冬为了让孩子们多喝梨汤，我们有多拼？妈妈们说配料复杂，组合太麻烦，我们赶紧做成了一包一包搭配好的。妈妈们说熬煮太久没时间，我们连夜升级成了免煮的茶包。妈妈们说想要配料干净，我们的配料只有雪梨、银耳、百合等8种润养食材，没有科技很活，每次一包，热水冲泡5分钟就能喝，口感甜丝丝润润的，天冷喝上一杯，温暖又滋润，很适合秋冬给孩子喝。